咱俩唠个嗑呗，唠点啥呀？哎呀，我都不知道说啥了。你咋想就咋说呗。你长得真好看，谢谢。咱上去唠。你为啥叫瓜子儿啊？妈妈给起的。你妈有病吧？给你起这破名。你妈才有病呢，给你起个刘二豆。你妈有病，你妈有病，你妈有病。咱俩好像一个妈。哎，对哈，那就是咱妈有病。同意。洗澡了还是很多肉肉。哎，行吧。早安，你的衣领为了给你弄一弄，还要给你一个出门的拥抱。我妹今天穿衣服没有兜兜，等一下妈妈给你整一张2维码哦，去大姨婆家拿压岁钱扫我的妈妈，你说哈，好不好？